那其实我凭良心说，我真的没有遇过那么不尊重人的人，就是这样子，什么单手玩啊，找马子玩啊，什么的，找女朋友玩啊，然后那边各种羞辱我啦。那其实我就觉得他很不尊重，就是他很不尊重我，就是他很清楚这个输家是要被赢家指定改名字的，就是到底是艺人的问题，还是经纪公司的问题，还是经纪人的问题，都是同一个角度的，是。没有在出事的时候切割的这么干净的。简单的说，就是我没有遇过那么不尊重人的人。因为托尼他有剪一部影片嘛，我没有看，可是我有听观众讲说，好像是，就是有点他的精华啦，就是我工作了，我出来七年，我没有遇过那么不尊重人的人，是。那简单的说就是，简单的就是我跟他要约一个 PK， 呀、yep. ，对，然后后来他就在中间一直不停的发出怪声，是，就是一直，比如说你讲话，大概这样子。有这样子，反正就是很像。那当然，其实这样子我也无所谓，因为我觉得，只是重点是我在已经要跟他，就是里面有一个叫做家园系统，反正就是你把它当成一个游戏里面的支线了。所以那个支线我没有，我有解初始任务，可是我没有进去过，因为我就解主线了嘛，我就不去解那个支线嘛。就他就一直在酸我，那我的火气就有点大。然后后来是因为他就是一直我刚刚讲，就是一直不停的挑衅。那其实我凭良心说，我真的没有遇过那么不尊重人的人，就是这样子。因为，第一个是我跟 Toys 也不熟，所以我也不太懂。我跟他不熟的情况下，我完全不认识他的情况下，他到底为什么要一直对我就是呜呜呜呜呜。到了后面，因为我们要单挑嘛，要打 BO 嘛，就是要单挑嘛。然后因为我打不赢他嘛，那这个东西打不赢他，其实就还好嘛，对不对？就后来他就各种做效果，什么单手玩啊，找马子玩啊，什么的，找女朋友玩啊，然后那边各种羞辱我啦。那其实我就觉得他很不尊重，就是他很不尊重我。假如说我跟你很熟，或者是你对我有一些，我们大家都是和平进行的，当然改个 TOA 的狗我没有意见啦。是，可是你从头到尾都在酸人，从头到尾都在臭人，然后你这个东西改名的东西，你也事先完全没有讲。真的当天他输得太难看了，那他可能觉得太丢脸，就开始赖皮了嘛，也不接受游戏惩罚。是，但到了这都其实都没什么问题，但是在工伤结束之后，
他好像在自己的直播里面哈、啊、谈起了他自己本身理想当中的尊重。我在工商的时候，你就是要尊重我，但是我在直播的时候，我是不需要尊重人的。就是他觉得我取的那个 ID 有点过火，他就声称说他不知道哈、啊、是赢家指定哈、啊、要改的这个名字哈、啊。那其实统神在他自己的工商文案里面，其实很早就意识到这一点，就是他很清楚这个输家是要被赢家指定改名字的。那他在这个工商文案当中呢，就说：“哎，如果我赢了，你们帮我想一下，要取冷冻小丑还是法院傀儡吧？”我的频道就收到一封哈、哦，这个来自 YouTube 的版权警告。是、哦、也同时也是来自、啊、统神那边的经纪公司他自己做申索，就是到底是艺人的问题还是经纪公司的问题还是经纪人的问题。在我看来这个三个角度、哦、不管是经纪公司经纪人还是艺人都是同一个角度的，是没有在出事的时候切割的这么干净的。还有以一个局外人来看，老婆是拿来疼的，不是拿来骂的。我相信以你们两个的能力，可以另外请一个经纪人，好好的骂骂他。老婆要用来疼，老婆不是用，老婆当然，夫妻一起工作，省钱嘛，然后事情当然是做的比较有效率，自己在自己人走嘛。可是我真的觉得老婆不要这样子，老婆是拿来疼的，老婆小孩跟工作无关嘛。自己的事情自己要面对才是真男人嘛。